Model Y 后备箱储物槽里，你们是用来放饮料，还是堆杂物？我在这里放了一个冰箱。这是特卖专门为 Model Y 打造的车载冰箱。是的，你没有听错，3不行，只有 Y 可以。它利用后备箱侧面下沉的空间，硬是把一个15升的大象给塞了进去，且丝毫没有违和感。你知道为什么选择左边吗？不要跟我说是男左女右，是因为左边在 Model Y 的车型里边都配有一个点烟器，而正好它也是利用了这个点烟器接口来给冰箱供电。安装步骤的话，先看一看难不难操作。先打开后备箱盖板，把箱体的下半部分塞进去，接着把制冷的主机的点烟器插头给连接上，再平推进这个侧面的空间里。接下来需要拧上几个螺丝，小姐姐可以找男朋友们帮忙。累死我了。螺丝和螺丝刀在产品包装里边都是配有的。将上下箱体拧紧，再将盖板拧紧。工具记得放在边上，方便以后拆卸。OK， 大功告成。颜色有2种，一个黑色，一个墨绿色。上面呢可以放一些新鲜的水果，平时没事拿出来装个13。下边再放点可乐，证明你也有放荡不羁的一面。温度调节可以在零下5度到20度之间进行切换。但万万没想到，特卖在设计这款冰箱的时候，他们居然采用了比亚迪的芯片。作为特斯拉的车主，我只能说天下电车一家亲吧。比亚迪好样的！简单测试了一下电量，大概连续10几个小时的工作呢，消耗了17公里。其实是因为我打开了哨兵模式，所以这17公里呢是哨兵模式和冰箱共同的一个耗电量。因为冰箱是通过点烟器供电，所以在我们离车之后，车辆会自动断电，点烟器也会断掉。如果你想让冰箱持续的工作，你得打开哨兵模式或露营模式，来保证点烟器接口能够为冰箱持续的供电。我是真没想到特斯拉的周边能够卷到这个程度，可以说呢，这个东西真的是一件露营的加分项了。这唯一又给了我一个出去浪的理由。那目前呢，冰箱我还在试用当中，接下来有任何的问题，我都会第一时间给大家进行一个分享。反正这一波呢，我先跟了，你们随意。或者拿纸来垫到上面水。